哎呦，我这办点事儿，来不及回家做饭了，搁这儿再给买点吧。出去了，搁外边买的一份鸡肉，一份牛肉，这个是我的榨菜炒饭。偷懒了，不做饭了。哎，好吃。今天又是打树根的活儿，上午来把那树枝啥都收了。哎，别住啊，别住，走吧。哎呦呦！老哥俩配合，把打根机卸下来了。今儿不上劲儿，告诉我拿这个帽子。这前面挪一挪。对对对，好了，好的，好的。Thank you。这个是住客住了呢，刚才那个就是住客，大一个树根子。够大的，拉也戴上帽子，拉戴着包不戴着，戴上吧，太热不行，热戴上吧。啊，我拿戴，你再戴，你进来了。大树根，我有好，这底下让啥玩意倒的呀？倒这么大洞了？后边来倒的。这树这是以前拉，要不拉这场大风也得倒了，是吧，大哥？这树可够大的了，真得有两三百年了，这个大树啊！哎呀。你看这个树杈，它还是活过呢。这是你们上午捡的，是不是？对，捡掉了。你看这生命力多强，树洞都烂那样了，这是旁边还发芽呢。公包买的房子，完出租给老外了哈。哎，咱中国人真厉害。全副武装。就把两桶油拿过来。戴上口罩了，你看这多好，那大伙看的心情也好。不能老犟，拿油去了，助手吗？大眼贼是老鼠吧？我们管老鼠叫耗子，不叫大眼贼。田鼠？田鼠没有，少。大眼贼？哦，天津那叫大眼贼啊。天津不叫，可能大连。没听说过呀，俺俩在大连待了17年呢。大哥又说歇后语了，大啊，灌的，拿水灌的。啊，大眼贼瞪眼，拿水灌的。完了，这助理当的不合格了，加完油了没看出来。今儿表现不错，知道把口罩扣上。还有钥匙。
眼睛，眼睛的汗出的给我拿擦着这。哎呦呀，那瞎眼睛。没拿毛巾，我说搞衣服吧，来。我也拿毛巾吧。不用戴那个吧，不戴的眼镜，眼镜这沙眼睛看不着，啥看不着。我吓一跳。哎呀，这沙眼睛。车里有毛巾，我给取了去呗。完事，不要，不要了。太捂了，不戴上。那嘴巴都不戴了，口罩。不好干的，打多半天了，才下去一个小豁口。歇会儿吧，喘口气吧，这一阵，哎呦，刚才毛巾擦的个，没事，不干活都流汗，正搬两回，后边湿透了，臭。他这院里有股味儿，有啥味儿？那都一般，就四五个小时开车，嗯，擦着汗，脖子上都是汗，太热了，30多度，这些都湿透了。我来吧。啊？不行，我要不我来。不，你爸爸。不要来整，我这没用的。这是汗出的。猴哥就加拿大的驴，加拿大这块是社会主义国家，但是猴哥在这儿，你下等人吧。这是汗。汗出的。着急，这眼瞅天要下雨了，想把这活干出来。张大哥，快点把这碗装车，你下雨上不了车了。啊，大哥，把下面他拉上去，下雨上不了了，赶紧把它装上。中国产的这是，下面他装车，下雨他不好上车了。哎呀，这汗出的。下大了，就这么回事。拿车往出，歇会儿，背会儿的，歇会儿，背会儿雨吧。快走，下大了，快！下大了，快走。关上门。下大了。哎，走吧，湿透了。今天是连出汗的雨，今天不是白条鸡，落汤鸡。落汤鸡。